最近老收到花友们问海棠的一个问题，还有各种的一个寄养。那么呢，我就从网上自己买了海棠，然后呢给大家做一个就是到手后的系统的养护，好吧？话不多说，先做开箱。8年老庄宝贝儿，16块钱，你敢信？说是有8年老庄，然后呢，咱们给它锯开看一看，有没有8年，对吧？来，剪刀，1、2、3。手劲儿不够，不行，手劲儿不够大呀，剪不动啊。剪这个还行，我这个手上还有劲儿啊，剪这还行啊。这给它5毛分10是不是？哪有8年？数年轮儿要，这不就1年的轮儿？2年的轮，3年吗？这个轮是3年，下边这个有8年吗？不知道，咱打开看看。还难得倒我吗？打开，数年轮来，1年、2年、3年，花友们叔叔是几年的？看得清楚吗？哎呀，几年？看不出来吗？看不出来了，反正我看的是3年。好了，先打开。有的话说，你怎么把这个花霍霍死了？那你怎么跟我们说养护啊？你打败你的天，不是天真，是无邪。你过来呀、啊！我买了3颗。好了，今天这个视频会有点长，大家可以耐心观看了。先做开箱，好吧？咱们就挑这2颗来说，这一颗是最壮的，好吧？这一颗最壮的话呢，咱们就用泥土就行了。来，然后呢，给大家做一个对比啊。这个呢，咱们用泥土，好吧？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呢就是泥土了，而且还是比较肥厚的，看到没有？还有一些个腐殖质在里面啊。老魏，你感觉这个能救活吗？能动活吗？能活就挺不错了。能活就很不错了，我估计活都够呛，放到中间了吗？哎，有个那个啥，有个塑料的里边。没事，那个不影响。这就是花友们一般种植的一个套路了，对吧？是吧，小辉？嗯。好，第一颗呢就这样。那这个呢，就是跟花友们一样的套路了，对吧？什么都不用，就有点泥土，浇点水，放到那儿就养着了，啥都不管，是吧？这个还是比较壮的。那这一颗呢，老花一就给大家洗根换土，按照我的一个操作方法。这个就是洗根换土了。洗根换土之后呢，咱们给它，找个盆儿，要不要太大哈、啊？不要太大。那换盆的时候呢，小一点并不怕，长满根再换盆儿，好吧？你别想着一步到位给它换那么大的。土，老花一的通用配方土，而且现在是夏天，30多度的高温，不要埋得太深。有的话说，你总是埋得深，你蹬一蹬啊，提一提，它就不深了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准备一杯水，水里面要加生根液，生根液用到的是汇丸生根液，有50毫升的，这是大的，因为我用的多，养花用汇丸嘛，省心又省钱，稍微来一点，因为洗了根害怕它烂根，随便用点杀菌药都可以，也可以不用，你像很健康的根也可以不用，这个呢咱们就可以不用了，土又是干净的土，如果说大家用到的土不干净啊，如果说根系有点问题的话，还是要用一些杀菌液的。好，接下来浇水。浇水很多的话说，有时候我浇不透怎么办？浇不透，你就可以像我这样给它泡起来，好吧？下一步修剪。这么的收拾完之后呢，上面的叶子要去除一部分了。有的花友总是舍不得，你舍不得也不行啊，舍不得孩儿套不到狼啊。稍微剪掉一些吧，留个3-2片。这个呢，就是大家正常的一个去浇水了，好吧？到时候看一下哪个长得更好一些，这个就不做任何打理，行吗？这样是最好的一个对比吧。这个长得还壮，对吧？这个也不管它，就泥土吃盆，啥也不用，就花耳门那种，挖坑埋点土，数个1、2、3、4、5。这个呢，老花一稍微精细一下，后期看对比吧。我估计我这个要嗝屁呢，怎么有点不自信？
是吧？他妈的十扣工资啊！来，这个也得浇点水啊。那这个也得浇点水啊，浇一遍透水。这个能浇透吗？那个土啊，那个土能浇透吗？那、已经闷住了，不像水的。扔一边吧。哎，有的话说，老花姨你好浪费啊，你把这个都弄坏了，你怎么整治整治它，还能不能要啊？可以要的啊。来，这个做一个小矮坝，叶子呢全部都不留了，没了吧？嗯，我一脚踹断的那节呢？哦，这儿呢，这一节呢，把这个皮切的稍微完整一点。差不多就这样。你说这三个能活吗？不能啊，不能。要活了怎么办？活了，活了，嗯、活了送给他们吗？这个呢，洗根，交给船婆暴力拆除就行了，把根全部暴力一下，把这泥巴全部给它抖掉下去。我把这几个弄上，用纯颗粒就行了。如果说大家没有火山岩的话，可以用纯沙子哈，用纯沙子就可以了。我是没纯沙子。我们谁啥都比这便宜，先把这几个搞一遍透水。哎呀，直接往里面加生根液好了哈，不再来回折腾它了。直接往水桶里面加生根液，泡一会儿，待会儿别忘了拿出来。嗯。来两个，多点少点无所谓，稍微拌一拌。Moment late， 啥意思？碎叶子而够，碎叶子什么？啊，吐吐什么叶子？是吧？去年是什么雨、啊？好。Moment late， three hours later。哎，泡了好一会儿啊，咱们给它套塑料袋，找塑料袋来。这个呢，就是用我们的生根叶去扦插的这个虎头茉莉啊，都活了是吧？死了三四个哈，插了十来个，死了三四个，反正都活了，剩下的。其实很好活，你只要用对东西，其实别的问题都不大。放到我媳妇那儿去，来打开一下，打开一下。这个呢是我扦插的球篮，扦插的球篮，看到没，宝贝们？好了，接下来把这几个也给它放到这里，一块要保湿的，一个是湿度，再一个是注意自己的杀菌。我们这个没什么菌啊，来带上。用到的土又没有菌，现在呢就是做好保湿工作，静待发芽。好了，海棠的这个呢，大家日后见分晓吧。这话说这样养那样养的，方法直接实战的是吧？就不用多嘚嘚了。觉得不错，记得点个赞。视频最后呢，大家再来讨论一下这个究竟是不是八年老桩。白了，我老怀疑，养花这段鱼，拜拜。嗨，嘿嘿嘿嘿。